用一个比较具体的例子来跟各位讨论。那刚好也跟我们这个暑假营队的主题比较有关的，就是人工智慧。人工智慧在金融范围的应用很广泛。刚刚跟各位聊过，除了这里我们接下来谈的理财机器人以外，还有所谓的理赔机器人，这刚好最近很应景。理赔机器人他在想的是什么事情？他在想的说，各位啊，常常有很多的保险啊，保了以后保险公司不赔，或是很慢赔你们，哦，那个条件都就是在那边拖拖拉拉的，哦，那能不能够加快这整个理赔的速度？那理赔的过程当中有一些困扰，比如说我有时候必须要认定理赔的条件是否具备，认定这个需要人力去认定，认定完了以后才可以去核发，就是要不要理赔。那如果能够利用人工智慧的技术去自动的判别理赔条件有没有具备，那我们就可以加快理赔的速度。好，最近一个蛮广泛的运用，刚好跟最近的这个长荣罢工很有关系的，就是旅游不便险。大家出国的时候，如果班机延误或者班机遇到任何状况，通常大部分的保险公司是如果延误4个小时以上，它会理赔你所谓的旅游不便险。好。那过去传统的话，就必须要有人负责去盯着这个相关的飞机航班资讯，然后你们这些遇到旅游不便的乘客，必须要提出客诉，对不对？提出理赔的申诉，然后他们再去盯说，是不是真的有发生这样？确认了以后，他们才会赔钱给你。但如果能够运用人工智慧跟一个很重要的数据，就是航班资讯，其实航空公司的航班资讯其实都是公开的嘛。如果我们可以对接到航班资讯，其实说实话，你马上就可以知道哪个航班有迟延4小时以上，其实不用等你客户提出申请，理论上就知道。那过去没有这样做的原因，是因为那我要配置一堆人力在那边盯每一个航班，我要盯每个航班有没有迟延4小时，每盯哇，那么全世界那么多航班，这我怎么盯得完？所以过去不会这么做。但是有了人工智慧这种快速的处理资讯的能力，然后说实话，这个资讯也不是太复杂的资讯，还蛮客观的，不太需要什么判断，对吧？有超过4小时，没超过4小时设个参数就可以设定了。所以，如果能够做到这一点的话，其实它的系统可以直接，它的保险系统可以直接跟航班资讯对接，然后直接用人工智慧判读，超过4小时直接拨款到你设定好的账户，那就可以快速的完成这种所谓旅游不便险的理赔。现在其实有好几家产险业者已经开始在做这种服务，号称就是甚至可以做到，就是你甚至飞机都还没降落，你的理赔金就已经进入口袋里头了，因为他已经看到你起飞的时间已经晚了嘛，你就知道大概就可以推算，然后根据航班预估的到达时间，知道已经超过4个小时了，他就可以直接付钱了，所以甚至可以做到这种地步。那你看这样子，确实是方便了很多事情，对不对？这是一个所谓的人工智慧在金融服务上头的应用。好，人工智慧的应用当然也不止在金融服务啦，你们可能今天或昨天都已经听过了，比如说无人载具、无人机。哦，甚至像这种机器人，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过左下角这个所谓的 Pepper 这种机器人。我现在有很多的公司都在开发这种所谓的人工智慧机器人。之前我去吉宝公司的时候看过这个 Pepper，然后前一阵子跑去金站的时候吧，金站那边那个底下也有 Pepper 在跳舞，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看过，跳得真难看。你们觉得人工智慧是不可能取代人类的啦，就是做不到，做不到。但人工智慧的发展其实越来越进步了啦。我去年的时候去参加一个研讨会的时候，有一个电机系的老师在分享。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看过有一部电影叫做《Morgan》，我不知道它中文怎么翻的，它英文叫做《Morgan》。然后这部电影是一部恐怖片。然后当时那个电机系老师就给我们看他的 trailer，就是预告片。给我们看完以后，他告诉你这整个 trailer 都是人工智慧剪出来的，没有人为的参与，就是人工智慧剪出来，包括运镜、画面的选择、配乐等等的，而且是部恐怖片。你知道恐怖片的 trailer 要做得好，要蛮恐怖的，而且要有很多吊你胃口的那种悬疑的东西。他说他们就是用一个人工智慧读完整部电影，1个半小时读完整部电影以后就剪出来。所以人工智慧的应用其实很可怕哦。然后它其实也不是像大家想象的说，只能停留在很客观数据的东西。你看像剪 trailer 这种，这是非常高度艺术性的事情嘛，对不对？非常主观，非常艺术，它不见得有什么很好的逻辑在当中，可是它剪得出来。然后那时候看完以后，我自己的感觉是觉得那个 trailer 没有到最恐怖的状况，但也不错了，就是你觉得就是一个合理的预告片的感觉，就你可以感觉出来，就是你没有觉得它特别的异常、特别的烂，没有特别的好是没错，但也没有到特别的烂。好，那这是人工智慧现在发展的境界，其实在各个领域都在做这些发展。
那我自己心中期待的人工智慧的最高境界就是哆啦 A 梦。哆啦 A 梦就是个极致的人工智慧，其实它就是个人工智慧，它是个机器人，而且它有情感，它有深度学习的能力，然后可以跟你做各种的沟通。对，这是我心中期待的。藤子不二雄设定的世界里头，哆啦 A 梦是22世纪会产生，对不对？它是从22世纪回来的，距离我们现在大概还有80年，不知道80年内有没有可能发展出这样的，说不定有机会。说不定有机会。好，这些都是人工智慧现在的一些进展。那把它应用在所谓的理财上头，就成为了所谓的理财机器人。好，一般人是要靠专家的帮忙来做他的投资建议，哦，就提供投资建议，然后来做所谓的投资决策。好，过去是这个样子，但你知道这些老师也就这么几个人而已，他一个人能服务多少个客户？所以他收费其实第一收费不便宜。第二，他能服务的人数有限。那你如果想想看，这种老师如果变成了人工智慧呢？这就是理财机器人想做的事情。那现在很多的金融业者或者是非金融业者、科技业者都有开始在提供这种所谓理财机器人。简单讲，就是用人工智慧来提供你投资的建议。好，那你说人工智慧怎么帮我提供投资建议？当然，第一个你要交你的相关的资料上去。他要知道你的资产规模，知道你的投资配比等等，其实这些东西你都不陌生，因为你如果你去很多的银行开户，想要做所谓证券户的投资等等的时候，你就要填一大堆这种投资属性的调查等等的，一样的道理，他可以从这当中去阅读你的很多的资讯，然后给你投资的建议。那人现在差别只在于，过去是人，就是活生生血淋淋的人在读这些资讯，然后给你建议，而现在是人工智慧在帮你 process 这些建议。好，那这张表其实有点 outdated，这已经是1年前的整理了。他提到说，像有一些比较知名的金融机构，比如说王道银行，比如说富华投信、富兰克林投顾，都已经开始在提供理财机器人。那我比较想要给你看的是第二行，他提到有一些公司叫什么大拇哥、商智、机智这种公司，这名字听起来就怪怪的，对不对？就不太像是个金融业的名字。没错，这些人不是金融业者，他过去是他是科技业者，他是科技业者，但是他想要做理财机器人的服务。然后他跳进来，他这边也提到他已经拿到了相关的执照，可以来经营。好，这就是 again 又是回到我刚刚跟各位聊到的，就是在这个金融科技的新世界里头，有传统金融业者在提供这类的服务，也有所谓的科技业者开始想要跳进来。那你可以想象，科技业者有他一定的优势，因为人工智慧这个东西，你觉得银行比较懂还是科技业者比较懂？科技业者比较懂。那说实话，他把人工智慧运用在很多投资决策上头的时候，你说他真的需要很高深的金融专业吗？不见得，很多民间人士的投资专业也很强，哦，所以他们其实有一定的立足点可以来提供这类的服务。所以现在的机器人理财，不管是国内还国外都一样，比如在美国像有名的 Waterfront 等等的，他们也都是所谓的科技业者跑过来的。这就形成了一个百家争鸣的状况，就像是说白热化的竞争。好，给各位看两个国内的例子。左边这个是台北富邦银行，它最近开发了一款所谓的境外理机器人的理财，这个名字比较炫啊，意思就是它那个技术是在国外开发的而已，所以没什么了不起啊。好，那这是一个机器人理财，然后它也已经开始在做模拟投资，它就告诉你，我的平均报酬率有到3.3%，95%以上的人都有获利，最高报酬率的人有到15%。好，我们这个人工智慧这样运用下去，帮大家提供投资建议的结果，最后。实验的结果到目前为止是这个样子，还 OK，对不对？还 OK，3.3%的平均报酬率还 OK，还不错。现在的市道并不好哦，所以他做的还不差。右边这个新闻则是另外一个不太一样的，叫做 Line。Line 则绝对是一个台湾必须要重点关注的一家金融科技业者，因为它其实大规模的在进军金融业。刚刚有同学提到那个纯网银，Line 当然有去申请所谓的纯网银。那除此之外，Line 刚刚同学有提到 Line Pay，你看他已经在做支付业务了。他现在他要做银行业务，他其实也想要做机器人理财业务。哦，所以他也在提到说，他们要成为这种所谓的就是机器人理财的平台，哦，那成为一只所谓的金融独角兽等等的。你看这两个例子，一个是传统非常传统的金融机构，另外一个则是非常新的科技业者，两边都在逐鹿这样的一个市场。那现在的机器人理财大概发展到什么程度呢？先让大家知道一下，就是说所谓的机器人理财这个概念是再抽象一点，它不一定要运用到人工智慧，它有的时候是运用一些比较简单的数据分析技术，
但不见得有用到所谓深度智能的这种人工智慧、深度学习的这种人工智慧不一定。所以市面上的机器人理财，说实话，等级不同，有不同的等级。有的人是用很简单的算术技术分析方式，有的人可能用高端一点等等的，不太一样。好，那在做的事情也不太一样。目前来说的话，这些机器人理财都还停留在一个比较初阶的阶段，大部分给你的投资建议呢，都是属于比较稳健型的投资建议。最常做的通常都是建议你投资所谓的 ETF，这种比较所谓指数型的基金，它比较不太敢去建议你真的投资个股、个别的股票。所以这某程度也表示，我们现在机器人理财技术还没有发展到那么高端，还没有到那种那么高风险的时候，他还敢做，他现在还在做一个比较被动型投资的做法，不过当然在慢慢进展当中啦。好，这个是现在的发展，然后这个也蛮有趣的。你知道，各位可能比较没有经验，你知道很多的菜篮族大妈做投资找理财专员，除了想要帮助他们做投资的建议以外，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功能，就排遣寂寞。就平常在家没事干。做投资，投资你以为天天在那边杀进杀出来，没有很多东西放了就放了嘛。但是投顾可以做什么？陪我聊天。哦，所以现在也有，你看永丰金证券在开发这个聊天机器人。哦，我们机器人要做，就是理财机器人要提供全方位的理财服务，不只提供专业建议，也要提供情感上头的协助，所以全方位的在做这些事情。这些都是理财机器人在开发的东西啊。那讲这个虽然是开玩笑，但是之后就会让你知道为什么要这个样子。理财机器人的发展大概是到目前为止，大概是现在这样的一个状况。哦，有的有应用人工智慧，有的没有，但它的大方向的目标就是要提供所谓的投资的建议，这是它最大的想要提供的服务。好，那我们在这个制度上头，如果做一些细腻的讨论的话，可以再把理财机器人做一些分类。好，这分类当中，其中第一个我们刚才已经讲过了，有些理财机器人是由传统金融业者提供，有些则是由非金融业者提供。这个分类很重要，因为待会会影响到待会的监管。第二个很重要的是，我们提供理财机器人服务的内容是什么？有些业者，他其实是帮忙建构这套机制，就是这套系统，然后把这套系统卖给金融业者，让金融业者去提供服务，或是卖给别人。总之，我不面对消费者，不面对投资人，我只是把系统设计出来而已。但另外有些人就是把系统设计出来以后，要卖给消费者去提供具体的投资建议。所以，大家就是服务提供内容不太一样，这点不同会影响到待会我们讲的牌照。如果我只是帮你建个系统，也许不见得需要拿牌照。可是，如果我具体的在为投资人提供具体的投资建议，可能就得拿牌照。好，那第三个，这个所谓理财机器人的设计也有两种，有一种是全自动化了，已经完全就是让程式去跑了，人力不介入。但也有一些是人力有介入的，比如说我开发出来这套系统以后，我的理财专员可以拿着这套系统，如果你来找理财专员的时候，理财专员可以把你的资讯记入这些系统里头，跑出来投资建议，然后理财专员跟你聊天，跟你对话，那你就会发现还是有人为在当中，虽然这个系统有在使用，但是还是有人为在当中，这是一种模式。那还有一种模式则是，好，OK，这是一套程式，你下载了以后，你可以去做投资的决定等等。但如果你中间遇到任何的问题，可以打这个客服电话，会有自然人来回答你，还是有一定程度的人为参与，但程度又再少一点。那还有最极端的就是没有了，就是你下载这套程式，接下来这套程式会给你所有的建议，你要听不听就你自己看着办。好，这种是比较纯粹的机器人提供的情况。By the way，这里虽然我们常常讲理财机器人，机器人，但不是真的有一个机器人长在那边提供理财建议给你，这样你会吓死，对不对？不需要啦。它其实讲的是一种程式，所以你某程度就是下载了一个软体在你的电脑里头，然后这套软体会时不时跳出投资的建议，这样子而已。它不是真的有一台机器人卖给你，成本太高了，你也不需要买这种东西。好，最后有一点很重要的就是这个服务到什么程度？大部分现在的理财机器人，它的程式最后跑出来给你的是一个建议。至于你要不要照着这个建议下单呢，你自己决定。你要 click 一个 confirm 才会跟着下单。大部分现在理财机器人做到的是这样程度，但其实也有一些理财机器人可以做到所谓的代操的服务。所谓的代操，简单来说就是它已经掌管了你的账户了，它直接帮你去下单，不需要经过你的确认。好，这个
有些有钱人会这样子啊，就是说找一个理专，直接把一笔钱丢给那个理专，那个理专自己去玩，这个叫做所谓的委外代抄服务，或者说待会我们会讲就是全权委托的服务，哦，这个是比较有钱的人会这样做，哦，但是理论上理财机器人当然也可以做到这个程度，哦，这也不是太意外的事情，因为就像刚刚同学讲的，每天还要看盘很烦啊，那如果还要等你按 confirm 都不知道要等多久，对不对？你可能晚上回到家才开始一个一个 confirm，那哪来得及啊？全部都隔天才下单了。所以代操当然有它的时效性的好处。这种理财机器人相对于一般的理财专员有什么特殊的优缺点呢？有几个很明显的优点，大家可以想象得到。第一个就是它的计算速度肯定会比较快，比一般人来得快，消化数据的能力肯定比一般人来得快。所以你如果用一般理财专员，那个资料给他可能要看一个小时，但是给人工智慧，他可能很快速的就扫过去就可以做决定了，然后他也可以大量的消化各种数据，所以有的设计这种理财机器人，它不只是要消化你给他的数据，它还会去消化全天底下每天出来的财经日报啊，财经所有的相关报道啊，所有的财经相关分析啊，这是一般理财专员做不到的，我一天能看的东西有限，可是人工智慧一天能够大量的去扫这些东西。然后大量的去学习，还包括法规变动啊等等的这些所有跟投资相关的资讯，它都可以大量的、快速的去扫。那它累积的知识量就会比一般的理财专员来得大，所以它专业度就会比较高。第二个很重要的差别是，人常常都会有，不管是偷懒、休息，甚至诈骗等等的这种故意或过失的行为，但理财机器人没有，它不会骗你，它程式设计好了以后，它不会骗你。它反而可以解决很多的这种我们担心的投顾专员会有的诈骗问题。其实这个现象，你看那些老师，你都觉得他在骗你嘛，对不对？但是你不用担心投顾专，就是理财机器人会这样。哦，这个是另外一个蛮重要的优势。第三个蛮重要的优势就是理财机器人它没有情绪。哦，今天一个理财专员今天跟女朋友分手了以后，他可能今天就给你乱做投资建议，但是理财机器人不会这样子。哦，所以这些都是它的一些所谓的优点呐。但不代表它完全没有缺点。理财机器人有几个缺点，第一个很大的缺点就是，这要随着程式的设计能力啦。目前来看的话，理财机器人的程式毕竟还是比较单一一点，人总是想法比较多变一点，比较创新性一点。但理财机器人因为是程式设计好的，所以它顾问的内容比较单一，变化不高。就像我刚刚跟各位讲，现在理财机器人大部分的建议还是 ETF 投资这种比较被动的、比较标准化的投资。哦，所以这是一个，当然，随着技术的提升，如果今天那个人工智慧已经变得像哆啦 A 梦一样那么的人的话，也许就会不太一样。那另外一个理财专员比较大的优势在于，理财专员是人与人之间的沟通，人与人之间的情感交流，有的时候是机器无法取代的。今天比如说我给你一个建议说，哎，我们来投资这个股票好不好？你脸部抖了一下。那一下，也许我作为一个理财专员，如果是一个高段的理财专员，我可能会观察到一些你的犹豫、你的顾虑，我可能就会再换一个建议给你。可是这个是人工智慧比较不见得能够看得到的。有的时候，这种情感上头的交流，人与人面对面的交流，对于理财专员的建议提供是有帮助的。哦，那这个当然是理财机器人相对比较弱的部分。不过整体来说，理财机器人当然还是有很多的优势值得去追求，而还有一个最重要的优势就是，理财机器人可以大量的服务客户，因此降低服务的成本。现在如果你要使用一个投顾专员的话，其实你要有一定的资产，不然他不会理你的。他把他时间花在你身上，前提一定是报酬要够高才行。但是理财机器人可以因为一个程式就可以同时提供大量的服务出去，所以大家可以摊掉这个成本，所以相对你们会需要的成本就会变低，你的顾问费用可以变低。这个对中产阶级或者说中下阶级的投资人来说其实是有好处的。过去其实就是越没钱的人越没有投资的专业嘛，所以某程度越没钱的人越需要投资的专业，可是投资专业又很贵，所以就变成富者恒富，贫者恒贫。对，有钱的人有办法找更专业的人帮他去做更专业的投资，没钱的人都找不到。那理财机器人某程度在帮忙处理这个问题，这个我们称为所谓的普惠金融，让金融服务可以更普及到更多的人身上去。那这个是理财机器人一个蛮重要的优势。好，刚刚跟各位聊了很多这个理财机器人的特殊优势，有几个特殊优势又会跟现在我们的整个资本市场的发展有关。第一个很重要的发展就是台湾最近要改上所谓的逐笔交易制度，
所谓主笔交易制度，简单来说就是股票交易的时候，过去台湾是每五秒钟撮合一次股票，所以简单来说，五秒钟之内你丢出来的报价，大家都是一起来竞争。可是未来要变成是，反正谁先快谁就得，所以速度变得更重要。哦，那你可以发现，就是一般我们这些投资人啊，根本没有本钱跟那些真正的专业投资人比速度。真正的专业投资人的速度哦，已经不是用秒来计的，而是用奈米秒来计，因为那个就是所谓的高频交易。哦，他们是其实已经有一套程式系统，直接就是设定好什么时候下单、什么时候退单等等的，那个都已经设计好。所以你我这些啊，就等着被人家坑了，比速度绝对是比不过人家。所以过去台湾的做法是因为我们那个五秒钟撮合一次，导致这些高频交易业者，说实话，就是无用武之地。我那么快有什么用？反正大家都是等五秒钟以后一起撮合。但是接下来制度要改变了哦，那今年大概就会上路，走入到这个所谓的主笔交易制度以后，散户的投资人当然就会面临更大的障碍哦，就是大概很难跟人家比快。那理财机器人会是一个突破的空间，因为你有你的高频交易程式，我也可以下载我的理财机器人。如果我的理财机器人未来可以做到所谓的全权委托的话，我们大家可以一起来比速度。哦，这个是至少给散户投资人一个跟人家比速度的机会啦。过去当然很多人就会说，那你散户投资人就认了，不要跟人家比速度，你就是乖乖的玩长线的投资，不要跟人家比快。但为什么？为什么我只能玩长线？为什么不能玩快？那是因为我没那个成本跟人家比快。但如果理财机器人能够相对的克服这个劣势的话，至少给大家一个机会。这是一个你可以看到，就是这些东西全部都可以环环相扣在一起。那另外一个很重要的优势，就是我刚刚跟各位讲的这个使用投资顾问的成本的问题。这则是今年四月的新闻，先锋科技、先锋投资顾问，他跟德意志资产管理最近合作推出一个智能理财，投资门槛只要3万块就可以用。这在过去那种人力的投资顾问的时代是没有办法想象的。过去那种人投资顾问的时代哦，你的投资门槛上百万才有机会找到一个投资顾问。因为就像我刚刚说的，一个人的投资顾问，他有时间有限，他能服务的客户数量有限，他当然是挑大客户先服务起。哦，但是理财机器人可以突破这个，所以像现在你看到很多理财机器人，他的投资门槛都很低，所以3万块很低耶，所以各位都有机会可以去使用这样的一个智能理财。那某程度也让这种专业的投资顾问可以普及到更多的一般老百姓，这其实是理财机器人另外一个比较宏观格局上头带来的改变。那最后你一定会担心一个问题，我投资就是要赚钱，他有办法帮我赚钱吗？他快，他便宜，但他没办法帮我赚钱有什么用？那最近这个蛮有趣的，你看到右边这个新闻，群益期货办了一个全球交易大赛，然后他就是让人工智慧一起来比。过去你们可能大家都有听过，校园里都有那种很多那种股票投资比赛，都是学生们在比赛嘛。他现在让人工智慧一起跳下来比赛，看看谁会赢。他玩出来的结果，哎，人工智慧都赢了，在几种交易类型里头都赢了，胜率高达70%以上。哦，所以他发现，哎，人工智慧现在的发展开始越来越有竞争力了。过去大家觉得人工智慧恐怕有点难打败一般的专业投资人，但现在可能慢慢在追上。这有点像什么？之前我跟这个李建良老师，就是李建良老师有分享过一个很重要的观察，他说人工智慧这个技术其实已经存在快50年了，为什么在最近这2年突然被注意到？他说他们去做的那个法学文献的搜寻，发现其实最早在1970年代就有法学文章提过 artificial intelligence， 但是 artificial intelligence 这个词在文章里头出现量是在2017年突然大增，表示2017年法律学者开始研究人工智慧。为什么？他说因为那时发生了一件事， AlphaGo 打败棋王，就是从那件事件让大家发现人工智慧好像真的有机会打败人，所以大家开始关注这个议题。那同样的道理，你也可以看到，就是在这一次的这个群益期的全球交易大赛当中，你也可以看到，就是说人工智慧开始越来越成熟了，越来越有机会可以在股票投资市场上头扮演一席之地。最后再讲一个背景，也跟我们这个理财机器人有关的左边这则新闻。最近金管会其实在推动一个很重要的改革，叫做劳退自选方案。各位现在还没有工作，也许不知道就是所谓的劳工退休金。等到你开始工作以后，你会有一大笔你的薪酬之中有一小部分必须要提拨到劳工退休金里头。那过去我们这个劳工退休金都是由国家来帮你代操，
国家来帮你管。哦，那很多人就在批评说国家乱管，投资很糟，把我们的退休金赔掉。这也是跟最近的这个年金改革等等都有关系的一个议题。所以开始有人在讲说，能不能把这当中的退休金拿一部分出来让我自己投资，不要给国家投资？当然可以，问题是你投资会赢得过国家吗？哦，一般的劳工有办法投资的比较好吗？所以，现实上这个提案在过去其实是雷声大雨点小，说是说得很漂亮了，不要让国家来管我的钱，国家都拿我的钱去护盘。说实话，护盘到后来都会赚的，真的。但是啊，先撇开这个再不说。好，很多人就会希望说，我的那个退休金可以给我自己管。那国外其实，比如说在美国，确实是这个样子。那在美国也确实就是因为劳工退休金让你自己可以投资的结果，造就了投资顾问这个服务，因为你自己不会投资嘛，你需要有人来给你建议。好，但是又回到我刚刚说的问题了，一般的投资顾问建议其实费用太高，所以你可以看到理财经纪人在这个意义上头也会扮演一定的作用。哦，他如果搭配我们现在的这个劳退自选的改革的话，其实对各位未来规划自己的财产都会很有帮助。你不要担心说什么啊，我没有钱可以给他管，不会啊，你将来就会有一笔钱被强迫提到退休金里头去，你就会有钱可以管。好，这些都是理财机器人可能可以给这个社会带来的一些改变。不过在本质上头，它所带来的最主要的改变就是，过去我们是由投顾公司所聘雇的理财专员在提供给各位投资建议，而现在有了理财机器人之后，就会是由投资公司所使用的理财机器人程式来提供投资人服务。然后除此之外，还有另外一种人可能会跳进来，就是我这边写的程式设计者。一般的电脑软体公司、资讯设计公司，那就程式设计公司，它也可以提供这个。就好像你当然可以去光华商场买 RPG 的游戏软件，但是你当然也可以去光华商场买理财机器人的投资软件。哦，那这个世界是可以发展成这个样子的。但是，一旦发展成这个样子，我们就面临了监管的问题。就这么简单吗？就是现在，比如说。像我以前那个年代了，我们买都是买大宇科技的《仙剑奇侠传》嘛，这种，所以大宇科技也可以来开发一款理财机器人服务，然后光华商场就买得到，然后我们就去光华商场买，然后就下载就开始做，就这么简单，都没有规范，就像买游戏软体一样，这么简单吗？不一定。好，那这就要看我们的金融法目前是怎么规范这些投资顾问的。先让各位知道一件事情，理财机器人不是万无一失，它不是。所有的美好的优势都，然后没有任何的缺点，它其实有很多的风险。第一个很大的风险是，请问你知道这个理财机器人的程式在干什么吗？我讲一个最夸张的，刚刚我跟各位讲过说，有些理财机器人的程式是用技术分析，没有用到人工智慧，有些有用到人工智慧。那你今天看到有一个程式广告说我有用人工智慧，你能相信吗？这个广告实在不实在，你能验证吗？其实你也不能验证。最近一直都有爆出来很多标榜自己用人工智慧的各种服务，不一定是理财服务，各种服务背后其实还是人为在跑资料。这是一个很简单的一个广告不实问题，这种问题一样可以发生在理财机器人。另外，这种程式设计的好不好会很关键，程式设计的不周延，如果没有考虑到很多相关的因素，就会造成你的投资损失。待会我会给各位看一个已经在香港发生的案例，已经有人在告这种程式公司了。因为害他赔了1.6亿元，赔这么多钱，哦，这是另外一个程式，就是程式设计不周延会带来的消费者保护风险。那这还只是不周延而已，甚至有的时候会植入一些恶意程式，其实你也不知道。比如说，我可以在设计我的理财机器人程式的时候加入一个参数，这个参数是他给你的建议要考虑到我的投资，所以当我想卖的时候，他会给你建议去买。当我想买的时候，他会给你建议去卖。理论上，他可以做这种事，你也不知道，这是一种利益冲突的考量。哦，那当然还有一些程式是来不及及时更新，所以会有一些 outdate 的状况。所以你要确保这个程式刚下载的时候是好的，但也要能够及时更新的。好，那种种的这种都会是成为当你使用理财机器人的时候可能会面临的风险。其实跟你使用一个投顾老师是很类似的，投顾老师会骗你。理财机器人理论上也可以骗你，因为它毕竟也是人设计出来的。好，这个我们称为所谓新形态的一种资讯不对称的问题。那这种问题说实话更困难了。过去你要去验证这个投顾老师的，就是正直与否啊，名誉如何？现在你其实某程度要去验证那个程式写得好不好，其实对你来说是更困难的一件事情，对不对？
我本来要理解投资专业就已经够吃力了，我现在还要了解程式专业，所以这是某程度来说，对消费者来说其实是更大的一个 bug 在当中。现实上已经发生了，美国证交会，就是美国的 SEC，在去年12月的时候对两家机器人理财公司开罚。这两家机器人理财公司都涉及到一定程度的诈欺行为。哦，有一家是不是特别大的这个 Wealthfront，它其实旗下管理有110亿美元的资产，是非常大的，110亿美元大概是3000亿台币左右的资产在它底下管理。但是它发生了一件事情，就是它有在做所谓在客户不知情的情况底下做所谓的 wash sale 冲洗买卖。简单的来说，有点像是我们台湾在讲的当日冲销啦，同一天买进又同一天卖出。那有的时候做这样的行为是有好处的，但是有的时候这种就是大量的交易也可能会给你带来很多的交易税或交易费用等等的。他揭露说他不会做这些事情，但他实际上有在做这些事情。哦，那这个是一种就是诈欺被 SEC 抓到。那另外一个 Hedgeable 这边的，他则是他福报说他底下的就是理财机器人的报酬率，他宣称他有多少的报酬率，但实际上他可能只用了他底下的4%的用户的报酬率来写这个数字，所以这个是一个假广告嘛，简单讲就是不是广告。除了刚刚讲的这些对投资人可能造成的风险以外，理财机器人还有另外一种所谓金融系统性的风险。理财机器人有一个特色，就是它是同样的东西给大规模的人使用，同一套程式很多人都下载在使用。那理论上这套程式会用相同的逻辑处理每一个客户的资产，那这就会产生很多的问题。第一个是这套程式如果出问题就会有很多人出问题，那我们要怎么确保这套程式本身的系统设计有没有问题呢？你就要去了解这些程式的背后设计逻辑，可是这其实是很困难的一件事情，也是一件很不透明的事情。讲白一点，就是我设计了一套理财的系统，理论上监管者要知道我这个理财系统才有办法确保我这个理财系统有没有问题。但第一，金融监管者不见得有能力知道我的系统在干什么。第二，这是我营业秘密，我这个东西可以这样拿出来公开给大家检视吗？那别家的抄我的怎么办？所以这种东西在检验的时候都会很小心，那这都会影响到一定程度的监管。那就像我说的，如果今天我的程式设计有不当的话，就会有一群人一起出错，就很像我小时候有班上资优生，所有同学的订正考卷的时候都找我的来抄，我写错他们全部错。理财机器人的系统性风险也是这个样子，就是当你有错的话，一群投资人都会跟着错。然后有一个更妙的事情是，他没有错的时候也会出问题。为什么？因为他会有一个所谓的同步效应，就算他的程式是设计的很好的，完全没有问题的，但是当整个市场所有人都跟着你这样投资的时候，其实也会有一定程度的风险。这个在高频交易的世界里头已经发生所谓的闪崩的现象，就是很多的这种交易程式都会设计一个停损点，比如他觉得说今天这家各档的股票如果跌了超过 5%， 我就要卖了，因为这太危险了，一天之内跌 5% 就要卖了。那想想看，你们所有的人都下载了这个程式以后，你们所有的人在那个股票跌 5% 的时候全部同时卖出，那会怎样？狂跌，对不对？已经在跌 5% 又被你们狂卖，所以它就会狂跌。然后最妙的是，当它狂跌跌到了一个程度以后，有些程式的设计会说，当有一家股票狂跌了 10% 的时候可以进场了，所以就会突然狂跌到 10% 的时候又所有的人大家都进场了。美国在2010年的时候曾经发生过这样的一个事情，在半个小时之内崩了 20% 就全部涨回来。那你说，那很好啊，最后涨回来了嘛，不就没事了嘛？那大家我们就继续相安无事的过日子。可是那20分钟之内有非常多的人在损失，因为有很多人可能在那20分钟之内看到它狂跌就赶快卖掉，结果后来对不对，一切都没事。好，这会产生一个波动性很强的股票市场。那这个其实是理财机器人会带来的另外一种不太一样的风险，比较不是投资人保护的问题，但是对整个金融秩序的影响就是会加重它的那个波动性。这个其实就是一个例子。今年1月的时候，有人在研究，就是说，很多的这些理财机器人所谓量化交易的投资公司，有一套演算法的交易投资，结果他们全部都一致的对某个市场由多转空，结果造成的就是很多人都开始在抛售。这就是一个很明显的我刚刚说的例子，就是因为程式把本来应该是很多元的投资决定把它单一化了，
单一化的结果，当这个城市看空，大家就全部一起看空；当这个城市看多，全部等一起看多。然后其实有人已经开始在检讨，就会发现说，其实那些城市不一定是对的，他看空不见得是真的该看空，因为股票涨涨跌跌，有的时候是有一点艺术的，不是全部都应该要被看空来处理。那这个其实也是现在大家开始注意到的一个，当演算法、当人工智慧大量的被使用在金融服务的时候，可能会带来的风险。所以刚刚跟各位聊了消费者的风险，刚刚跟各位聊了系统性的风险，当然第三个理财机器人本身一定会发生的人，所有人工智慧都一定会发生的风险，就是资讯安全的风险。这是程式嘛？这不是人为的决定，这是程式的决定。如果有骇客骇入这个程式里头，他可能就可以同时改变所有人的投资决定，他当然就可以因此而赚钱。哦，所以这种资讯安全的风险也是另外一种，你比较不会骇入一个投资专员的脑子里头。但是你可以骇入程式里头，而且可以大量的影响很多人的投资决定，这是另外一个理财机器人可能会带来的问题，或者额外的风险。这些都是我们在了解理财机器人时候要了解的风险。那为什么我们要开始讲这些东西呢？因为当我们要讨论监管的时候，我们就要开始去注意到这些风险。一套好的监管体系当然是有问题解决问题，不要没问题硬在解决问题，或者是有问题但没解决那个问题。所以在研究这种金融科技相关的议题的时候，我们通常因为既有的法规是一个你可以参考的基础，没有错，但是你更要先了解这套技术本质会带来的问题，你才能够知道我们现在既有的这套法规到底够不够处理这些问题。好，那这里就跟各位整理了一下了，就是好，当我们大概了解了理财机器人背后涉及的一些所谓的监理的顾虑以后，我们就可以来谈谈，那我们要怎么监管它？那在谈怎么监管它的时候，通常我们会先找一个最接近的金融业，来看看既有的规定有没有办法就适用。这里我们找到了，就是过去用来管那些投顾老使用的证券投资顾问业。你一听就会觉得哪里怪怪的，老师会遇到的问题应该跟机器人不太一样吧？不见得能够这样搬过来吧？不过没关系，我们先借那个架构，然后再看看那个架构当中有什么会需要遇到的问题。哦，那这里就是我整理的这些可能问题，包括定义、许可条件、受托人责任、监管秩序，我一个一个来跟各位聊。首先，先来看第一个很简单的问题，这些就像我刚刚说的，在光华商场卖投资程式软体的公司，需不需要拿牌照？过去那些投资理财顾问的老师是要拿牌照的哦，他经营这种证券投资顾问要拿牌照，而他的牌照的规定就在这里，哦，这个叫做所谓证券投资信托及顾问法，哦，这是一套法律哦，这是法律。好，那他特别针对所谓的证券投资顾问有定义，所谓的证券投资顾问讲的就是你从委任人或第三人当中取得报酬，所以你有收钱，然后对有价证券相关商品的投资或交易有关事项提供分析意见或推荐建议。好，很多的这些程式软体公司就开始试着想要去主张说，我没有在提供建议，我只是设计开发软体，这是非常常见听到的一种说法。那这就成为我们第一个要面对的问题，就是这些业者有没有构成证券投资顾问业者，有没有在提供所谓的证券推荐建议，还是只是单纯开发程式软体？那这里可以问的问题包括有两个，第一种是我们讲的金融业者。这些既有的投顾业者，你就想象那些投顾老师好了，那些投顾老师自己开发了一套理财机器人软体来提供服务，可不可以？当然可以，问题不大，因为他本来就有相关的牌照了，他要合规经营，这个问题不大。现在比较大的问题是，本来没有牌照的那些程式设计公司，如果今天设计出来这些程式，他有些甚至就直接放在网络上给你下载。我之前有一个业界的朋友，他就给我看了好多这种网站，这些网站就是标榜各种的，反正程式的投资，你就可以去下载它的程式，然后就可以用那个程式来做投资。哦，那这需不需要拿到牌照？在台湾哦，如果你构成证券投资顾问事业的话，你要经过主管机关许可，拿到营业执照才可以营业。不然的话，你如果没有拿牌照经营的话，是5年以下有期徒刑。5年以下有期徒刑听起来你可能觉得还好，对不对？因为你学过刑法，你知道这个是可以缓刑的，可以一颗罚金的。但是还是一个污点嘛，然后再来就是有一个蛮有趣的事情是，我猜各位同学可能大家会觉得说啊，这种规定有个边缘化了。但是我自己过去为了做这个研究，稍微查了一下台湾的最高法院，发现，哎，我们最高法院还不少这种案例哦。
我们最高法院的刑事案件当中，还蛮多这种违法经营投顾的案例，至少我查到了就有四五个最高法院，近期的这5年内就有四五个这样的最高法院判决。那高等法院的案例其实也很多。就是台湾其实说实在话，你每次查这种金融的案件的时候，你就会发现台湾人其实还蛮有钱的，因为有钱才会有这种违法从事投资顾问的人嘛，对不对？就是因为你有钱，你想要找个人帮你提供顾问服务，然后他也帮你提供顾问服务，但他没拿牌照。来给各位看几个蛮有名的案例。过去其实已经有过这种投资程式软体有没有构成非法投资顾问的案例了，他只是没有用到那么高端的人工智慧啦，那就是说比较低端一点的技术分析。那最高法院曾经在101年这个判决里头就说过，说这种投资程式软体啊，如果有用到技术分析的话，其实有一定的专业，已经不是单纯分析大盘而已，不是单纯分析一些客观资讯涨或跌这样子而已，它其实是已经带入了一些主观的投资观点。那如果这个软体当中如果有设定说在特定情况下提供个别有价证券的买卖价位、买卖转折价位、停损停利价位，或者是未来趋势研判等功能，你已经构成对特定有价证券提供价值分析或推荐建议的功能，已经是属于一种投资顾问业务。他简单的在讲的是说，这市面上有不太一样的这种软体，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用过，比如说聚亨网这种基金投资的网站。那种网站就是它把所有你可以看得到的基金全部列出来，然后你可以自己去筛选说，我想要看过去5年投资报酬率有10%的，它可以列出来一个；我想要看过去1个月赔了10%的，它可以列出来等等。像这种网站、这种软体，不至于构成投资顾问服务吧？因为它只是资讯 display 在上头，然后可以根据各种筛选标准去筛选，但它没有要给你投资建议，是你自己去设定你自己要的参数，那种当然不至于出问题。但是这里讲的这些投资程式软体已经超过这样的功能，它不只是一个资讯收集、资讯筛选的网站，它同时已经可以给你特定建议，买进买出的价位等等的这种，那这个就会出事。那最高法院这个案件是这样。另外，这个台湾高等法院的案件也继续在补充去说明说，如果有透过程式演算的方式，依据程式设计者所采用的特定技术分析理论，去过滤筛选个别的股票或金融商品的话，这已经超出了一般的资料整理，已经是属于具体投资建议的提供，这会构成投顾事业。我之前那个我的朋友给我看的网站那个网站很妙，它就叫做所谓大师网站，它上面列了可能30个诺贝尔经济学奖得主的投资模型。他就说，你就是下载这个，你就可以 follow 这一位诺贝尔经济学奖得主的投资模型来投资。那这其实就已经像这里说的，他已经有那一位经济学家的专业判断了，他的主观的判断，然后你根据他那个主观判断的模式去做投资，这已经是属于一种具体投资建议的提供。好，所以其实说穿了，根据这以上这两个案例，不好意思。根据以上这两个案例，你可以发现一般坊间的理财机器人的程式大概都会构成投资顾问，它不会是单纯的资讯分析而已，它一定都有做一定程度的特定投资建议，所以其实他们死掉的机会蛮高的。大概在2017年，这个理财机器人开始发展的时候，很多的业者当时还奢望着自己不至于构成投资顾问业者，但是经过了你可以看到这些法院判决的案例当中，它大概死定了啦，一定要拿牌照。也因此，我们台湾的主管机关现在基本上也都是认为说，机器人理财基本上会构成所谓的投资顾问。那剩下来的是下一步要不要让它变成所谓的全权委托投资？我刚刚各位提过，就是说，如果只是投资顾问的话，它只是建议，建议完了以后你们要确认，你们投资人要确认才可以跟单。好，但是也可以走到更全自动化的。就是直接帮你下单，直接帮你做，直接接管了你的账户。现在目前台湾还没有开放这个，所以现在还不能这样做。但是未来一直是在朝这个方向要去发展的，那这个会是另外一个新的发展的重点，大家可以知道一下。所以现在的理财机器人业者开始进入到第二个阶段，好吧，我认了，我是个投顾事业，好吧，告诉我我要遵守什么。如果要遵守的东西不难的话，那我们就遵守咯。所以现在就知道一下投顾事业，如果你要当一个投顾事业业者的话，需要做什么。好，设置许可来说，要拿到牌照，牌照的其中一个很重要的标准就是最低资本额要新台币2000万。好，所以你要放2000万进来。好，不止这样，
等到你后面拿营业执照的时候，你还要再放500万的营业保证金来为你未来可能造成投资人的损失做一个就是预先的保险。所以整体来说啦，你要掏出2500万元放在那边，不知道各位觉得怎么样啦齁。对很多新创业者来说这是一笔大钱，但也对很多新创业者来说是还好，这不是很大的一笔钱。如果你知道就是其他业，比如说你今天如果要设计一家信托业的资本额是20亿的话，你就会发现2000万其实还好、哦、OK 啦，应该掏得出来、哦、但是当然他们还是有很多意见，因为我这2500万就是要放在那儿嘛，不能动嘛，所以总是一笔成本。好，这是一个可能必须要造成成本的事情。那之所以会这样要求，当然就是因为你要有一定程度的资本因应你未来可能会需要赔人家钱，未来可能的债务等等的。第二个很重要的要求是你要设置相关的经理人、部门主管及业务人员、哦、特别是要有所谓的投资研究跟财务会计部门。对啊，因为你做投资建议嘛，所以你当然要有投资研究的部门、财务会计的部门，里面的人要具有一定程度的专业。好，那这个专业在营业执照核发的时候会有投信投顾同业工会的人来审查，他同意了让你入会了，你才能够真的开始上路经营。所以第二个当然很重要，就是确保你里面人员的专业性。那个专业性说实话也不难啊，就是考一些证照啦，大家知道就有一些投资证照要考，说实话也不见得那么难，但总之你要有这些人员的配置。好，这些新创业者又有意见了，欸，我是个程式软体设计公司，我为什么要配置这些东西？我有一个朋友跟我讲，他是新创业，他就说，说实话我只需要一个秘书我就可以做这个生意，我只要有一个秘书帮我管账等等等，剩下来我把程式开发出来就好了，我为什么需要配这么多人？这都是成本欸，这都是人力成本，而且这些人力有必要吗？你说你那些证照考试，那证照考试 有代表性吗？有用吗？真的代表这个人很专业吗？也不见得吧。所以我为什么要配置这些东西？这个其实也都是你可以看到新创事业在遇到这些既有的规定的时候会产生的反弹。然后你也可以去想一想，哎，对啊，真的有需要吗？真的有需要配这么多人吗？还有其他的监管，你要建立一定程度的，如果你有做全权委托的话，要建立内部控制制度。然后如果你在各种传播媒体从事证券投资分析活动的话，要配置内部稽核人员做成所谓的稽核报告。好，这两个都好办，那我就不干，就是我不要去做全权委托的业务，我不要去各种传播媒体从事这种，我不要去上电视做老师嘛，我都是理财程式，对不对？我不需要用到这些。但是有一个第三个很困扰的，当你提供证券投资分析建议的时候，要做成投资分析报告。这在过去的时代是很合理的，对不对？投顾老师，你给人家提供投资分析的时候，你要有一个投资分析报告，说明你的分析基础跟根据，说明这些东西揭露，证明你是合理的在做投资建议。这个在过去的时代是很合理的一个要求，可是到了理财机器人的时候会出事。为什么会出事呢？这跟人工智慧的一个本质有关。我相信各位一直上下去就会知道，人工智慧有一个很大的特色，就是不可解释性。因为人工智慧，特别是所谓有深度学习的人工智慧，它会有一个黑盒子，在那个黑盒子里头，它自我学习，那个人工智慧自我学习、自我长大，然后外面人根本不知道它为什么会最后做出这样的一个结论。所以今天我们要事后的为它背书，帮它写一份投资分析报告，写不出来，因为真的不知道它怎么想的，就像你不知道哆啦 A 梦在怎么想的一样，我不知道它怎么想，怎么会做出这样的一个决定，你怎么帮它做解释，怎么帮它出投资分析报告？所以我的那位新创朋友就跟我讲说，其实他遇到最大的法规障碍是这个障碍，他写不出这个投资分析报告出来。那这个是照规定你每年都必须要出的，哦，那怎么办？那当然有一种用技术解决技术的方法，所以现在有些人工智慧正在开发所谓可解释的人工智慧，就是要能不但要能够做分析判断，而且要能够解释我自己的分析判断，这是一种，但这是还在开发当中。目前还没有上路，哦，那不然的话，就是你要对这个投资分析报告做一些比较放宽一点的认定。比如说，大家也都知道了，大家这也都不用骗，很多时候我们都是先有结论再去想理由的嘛。哦，那个理由掰得出来就好嘛，看起来合理就好嘛。所以你能不能接受说有一份投资分析报告是针对人工智慧的投资结论去做的分析报告，但是它推测人工智慧大概是基于这样的理由，所以做出来这样的建议，能不能接受这样的一份合理报所谓的投资分析报告？这会是另外一个法律上的、制度上的需要去面对的问题。哦，所以你会慢慢可以看到，就是说以这个规定为例，你就会开始发现，哎，有的时候传统的规定用到新兴的科技的时候，真的会出现一些
不合的地方，需要做一些调整。那再来还有一个很好玩的问题就来了，你看我们这些投顾老师是要考试拿牌照的，那理财机器人这些程式要不要考个试拿个牌照啊？如果要一体适用的话，当然我们不可能真的叫机器人坐在那边考试，但是做点测试应该是需要的，有可能是需要的，对吧？就是如果说投顾老师必须要考试的话，这些程式好像也应该做点测试吧？这个测试谁来办？考什么？他是不是应该要考100分？你看投顾老师考，可能考80分就可以过关。你看我们考驾照都是这样，不用100分。可是这些程式是不是应该要考100分？还是怎么样？这是这个考试内容要怎么设计？台湾现在是完全还没有这种东西哦，就是我们现在已经上路的理财机器人是都没有经过测试的哦，都没有经过国家的测试啊。当然自己内部测试当然有，但是没有经过这种所谓国家考试级的测试。要不要做这个东西？怎么做？做了会不会有什么顾虑？比如说你的测试如果测试得太深入，会不会踩到人家营业秘密？哦，这些都是未来在设计这套制度的时候的。我们现在你可以看到，我们现在用我们既有的投顾法规去适用的时候，这里就会空掉。再来有一个很根本的问题，就是这个所谓的金融消费者保护责任。所有的投顾老师对你都负有一个很简单的所谓注意义务、忠实义务的责任。其实他作为你的受任人，负这个所谓的受托人责任，这是很自然的事情。违法的话，其实责任很重，有这所谓的特别的背信罪，3年以上10年以下有期徒刑哦。如果金额达到1亿元以上，是7年以上有期徒刑哦，这是非常重的一个罪哦。所以那些投顾老师，说实话，背负着很重的刑事责任。如果他骗你的话，理财机器人呢？理财机器人要怎么样追究他的责任？我们先看一下既有的这些更细节的一些要求。为了要践行这些受任人的责任，所以投顾事业必须要充分评估、充分知悉客户的投资知识、投资经验、财务状况、承受投资风险的程度，就是要 know your client。然后做广告的时候也不可以有夸大偏颇情势，好，不可以自己在买卖推荐给投资人相同的有价证券，因为这会有利益冲突。好，不可以有其他虚伪、欺罔、谩骂等等的形式。然后有一个我最喜欢讲的，我们一个非常特殊的规定，不可以借由占卜或怪力乱神等方式为投资人做投资分析，因为台湾人太相信民间信仰的力量了，所以不可以说什么三太子跟我讲说昨天卜龟卜了14次是醒龟，所以你应该要怎么样的等等，不可以用这样的方式。好，这都是我们对既有的投顾业者设计的一系列很细致的规定。好，那理财机器人呢？我们要问的第一个问题是：假设今天你发现有一个理财程式设计不当，害你赔钱了，你会怎么办？现在的法律制度底下，你一定会去告那个设计程式卖给你这个程式的人，对不对？卖给你程式的人，说他商品瑕疵担保也好，是民法的说法。但是理论上，如果那个人理论上是个投顾业者嘛，所以你也可以去告我们刚刚跟各位讲的这些规定，哦，你也可以告他这些，你可以去告这些投顾业者。好，这个投顾业者会给你的回应是什么？他会给你的回应是：我设计的如果有问题的话，我负责，没有问题。但是我设计的时候没有问题，然后这个人工智慧未来长坏了，这就不管我的事了。什么意思呢？因为人工智慧如果是真正的人工智慧，而不是一般的就是程式设计的话，人工智慧它会不断的吸收资料，不断的做学习，不断的形成自己的分析，最后形成我们刚刚说的那个所谓深度学习的黑盒子。它有可能会长坏，它有可能会长好，但也有可能会长坏，看它学了什么东西。就有点像是我今天在这边教各位，各位不知道学了什么东西，出去以后你干坏事，你能叫我负责吗？只要我没教你做坏事，理论上我就不该负责。至于你做坏事是你家的事。好，理财机器人的业者也可能会做这样的类似的抗辩，他会说我的所有关于我的理财机器人程式设计都没有问题，我喂给他的资料也没有问题，可是他在过程当中不知道为什么学坏了，这就不是我能控制的了，我不负这个责任。我设计有问题的我负责，当然没问题，但是他自己养坏的部分我就不管我的事。好，那当然这样的一个抗辩就会增加就是消费者追究责任的困难，对不对？因为你要去区分到底现在是程式设计出问题，还是程式自己本身在生长的过程当中出了问题。好，这当然就会造成投资人保护的不足，而且某程度你可以想象，我们追究的时间点被提前了，
本来我们都会追究的是你提供给我建议的那个时间点，你提供的建议是好或坏。现在我没办法追究这个，我要追究到你设计的时候设计的好或坏，而不是给我看你提供建议的时间点好或坏。哦，那这个其实会增加投资者追究责任的困难。怎么办？有一种可能的解决方法，大家如果有学过消费者保护法就知道，没怎么办，不用怕，无过失责任。消费者保护法就是这样的啊，对不对？你的商品、你的服务是无过失责任的，所以不用问有没有过失。哦，你设计就算没公司，反正你卖给我这样的一个有问题的产品，你就得负责。这是消费者保护法的观念。理论上我们也可以这样子来处理理财机器人。可是你大家可以直觉的想到，就是说，哇，这样下去很可怕，人工智慧就不用发展了。哦，你去想想看，假设无人车是无过失责任。哦，无人车现在在开发的阶段，它造成的所有的肇事都是无过失责任，因为是消保法嘛。谁还要来开发这个东西啊？这责任太可怕了吧！哦，其实这也某程度，你们如果有机会去想想看，我们台湾现在的无人车真的是无过失责任啊？为什么？因为车就是商品嘛，商品就是消费者保护法就是无过失责任啊。然后我们台湾的那套无人载具的条例也没有特别规定把它排除掉啊，而且还说就是照一般民刑事责任啊，所以它真的是无过失责任啊，好可怕哦！谁还敢做啊？哦，那同样的道理，理财机器人在这边，如果你用无过失责任来操作的话，谁还敢做啊？这是一个很可怕的一个做法，会太保护消费者。所以最近一直都有一个讨论，各位或许也都有听过的。我用一个比较不太一样的角度来跟各位讲，就是要不要给这些理财机器人、这些人工智慧一个独立的法人格？就好像你要不要给哆啦 A 梦一个法人格啦？哦，哆啦 A 梦当然，如果你平心而论，根据你学过的法律，哆啦 A 梦并不是个人，对不对？因为他是个机器，他是个物。但是他这么有自我思考能力，要不要给他一个法人格，给他一个人格？哦，那很多人从道德的角度或者法理学的角度去谈，要不要给这种已经具有一定思考能力的东西法人格？但我比较不从这个角度谈，我们从责任追究的角度来谈，给他这样的一个法人格，其实有一个好处是，我们追究责任的时间点又可以拉回来提供服务的时间点了。换句话说，我不用去追究哆啦 A 梦的设计者的责任，但我追究哆啦 A 梦个人的责任，可以吧？只要我给了哆啦 A 梦法人格，我就可以追究哆啦 A 梦在给我具体建议的时候，他是不是应该要负责任？那你说我要怎么认定他有没有故意过失呢？机器人怎么会有故意呢？机器人不会有故意啊，可机器人有可能有过失啊。那过失怎么认定？只要去根据一般人善良管理人的注意义务去比较就好了嘛，那倒是可以认定的出来。所以如果我发现有一个理财机器人给我的建议明显不合理，明显跟一般的投资顾问会提供的不一样，他可能有违反一定程度的善良管理人注意义务，他就可能被课予过失责任。好，那这是一个去讨论为什么要给机器人法人格的一个角度，因为把我们本来追究责任的时间点拉回来，而不用再提前到设计时间点。可是这样的做法当然有一个很大的问题，就是神经病啊，你告机器人有什么好玩的？就算你把机器人当作是一个法人格，然后你可以开庭去告他，然后呢，你能拿到什么？他只是个程式而已，你告他有什么有意思的地方？所以很多人在讨论这个时候都会配套要求说，所以业者必须要对这些个别的机器人提供一定的责任保证金在背后作为赔偿的用途。甚至我们可以讨论的是，这个责任保证金是个有限责任还是无限责任？换句话说，用完了这个责任保证金以后，业者要不要负无限责任跟着一起赔，还是不用？所以你会发现，这里的讨论很像我们在讨论什么？讨论公司，我要不要让公司一个法人格？那个责任保证金就有点像是公司的资本。然后我们在讨论无限责任、有限责任，就是在讨论公司的股东要不要对公司负无限责任还是有限责任。这些的讨论其实都可以拿过来讨论人工智慧的法人格有没有必要的问题。那这个开个头给各位，大家可以去想一想，如果我们走上这条路，如果哆啦 A 梦今天要被课予法人格了，他会怎么追究他的责任？你可以告民事责任，就是我们刚刚讲，因为有责任保证金在背后，可以让你用来赔钱。但民事责任要追究通常很困难的原因，是因为那一般的投资人其实专业也有限，要告赢一家 投顾业者，或者说告赢一台机器人，其实也不容易。所以现实上，台湾这种案例，就像我刚刚给各位看的案例，大量都是用刑事来追究，因为检察官比较方便搜证嘛。可是大家不要忘了，刑事责任多半都是故意责任，
在机器人的世界里头，你要建立故意责任是不太可能的。所以如果我们今天把机器人法人化的话，刑事责任不太可能可以启动，因为你通常很难建立故意。所以最后会落在哪？最后会落在行政责任。大家学过行政法、行政法法就知道，行政责任是可以有过失标准的，对，是可以有过失责任的。那透过行政责任的追究，你可以用过失标准来追究，但也有一定的专业的人士，也就是主管机关，可以透过金融检查去发动，去帮你调查证据等等的，这会比民事责任容易一点点。所以我自己大胆的预测啦，假设今天真的走上人工智慧法人化的路，在台湾，行政责任会变得非常重要，主管机关会变得非常重要，因为检察官用不上了，不好意思，以前常常用以刑逼民的方式，现在不好用了，因为你没办法告故意。那行政责任就会变得很重要，主管机关就会变得很重要。这里就是一个案例了，这些事情都已经正在进行中了。这个是在香港发生的，香港有一家非常有名的恒丰集团。恒丰集团的后人呢，最近去告他的基金公司，说这个基金公司用 AI 程式帮他去投资，就一天就给他输了 1.6 亿美元。他觉得这个程式设计有问题，怎么会在跌的时候进去买，涨的时候就把我卖掉，我就害我就是少赚，然后又多赔，到底在搞什么鬼？其实有时候不见得是错，很多程式真的是这样设计的，这叫做平衡交易，再平衡交易，就是跌的时候我进场嘛，逢低买进，逢高卖出嘛，这个道理其实是合理的。但是我怎么知道逢低买进以后它还继续往下跌呢？我怎么知道逢高卖出以后它又继续往上涨呢？所以，总之现在就开始发生这个诉讼，这是今年6月的新闻哦。那这个还蛮有趣的，就值得去想。你可以用这个例子去想一下，我刚刚跟各位讲了很多的讨论。现在来说的话，当然基金公司就是被告，那基金公司要试着去主张就是我的设计没有过失。对，我的设计没有错，那至于那 AI 怎么出错不关我的事，我就会开始进入到我刚刚跟各位的讨论当中。好，在台湾为了因应理财机器人，其实我们的投信投顾工会已经出了这个所谓的自动化工具提供证券投资顾问服务作业要点，这是一个同业工会的自律规则，不是个法律，但是某程度可以说是全台湾第一个针对人工智慧所发展出来的一套抽象规范。虽然是投顾工会的规定，那它针对就是投顾事业使用理财机器人的时候要注意的一些事情，它有列出来。这当中我只强调最上面的两点，就是首先你要做定期的以及每次的审核你的演算法，你内部要审核你自己的演算法，然后你要组成一个专责委员会来监督。所以我自己的观察，这当中有一个非常有趣的一点，就是它其实大量的仰赖内部的公司治理或者是公司自律来规范这些理财机器人的可能的问题。好，为什么会这样？当然第一个不希望太多的公权力介入或许是一个原因，但其实有一个根本的原因，因为这是一个同业工会颁布的规则。在台湾的投信投顾法底下，理论上是有授权投信投顾工会去检查投顾业者，去调查你的内部控制有没有问题。可是现实上这不好做啊，大家要知道同业工会就是一群同业的人组成的，我去查你的东西，这有很严重的利益冲突，我们是竞争者，我们是竞争关系，结果我投顾工会竟然还可以去查我底下的任何一个竞争对手的程式在做什么，这不是摆明了在搞人家的营业秘密吗？这个其实会有很大的争议。所以现实上，虽然理论上他们有权利这样做，但现实上不好这样做，这个反弹会很大。所以他们大量的仰赖内部的自律来解决这个问题。那你可能就会说，哇，内部自律这信得过吗？这些投顾业者自己瞎搞怎么办？是啊，但是你就可以从这个发展的过程当中会发现出来，就是整个人工智慧化之后，监理会从外部监理进入到内部自治。外部监理官，比如说金管会或者是投顾工会，要扮演的角色也会变得不太一样，不是去抓个案的问题，而是确定你的那个内部自律机制没有问题。所以这会是未来可能长远的整个理财机器人监管执行下去、发展下去可能会有的后果。过去其实我们都是大量的靠主管机关在裁罚一些违法的行为，但未来其实这样的力道会越来越弱，何况主管机关也不太了解人工智慧了。所以未来主管机关要做的事情恐怕不是去裁罚个别行为，而是去监管你的内控内稽有没有做好，有做好我就相信你的东西是没有问题，换句话说用程序的公平性来确保结果的合理性。好，这是可能现在发展的下一步。
那另外一个更可能会走下去的路，就是当主管机关自己没有能力稽核的时候，别忘了，不是只有你主管机关在做稽核，很多的金融机构都要送所谓的外部稽核，也就是会计师事务所。会计师事务所其实大量的在办理很多的这种遵法事务的稽核，会计师事务所肯定会来抢这块市场的，哦，肯定会来去讲说啊，我们也可以来帮你做这种。我们可以帮你做洗钱防治，我也可以帮你做内控制度，我现在可以多帮你做一个这个理财机器人的相关的外部稽核，哦，这些都可能是未来发展的脉络。你会看到主管机关的角色会越来越弱化，因为科技化的关系。好，最后这个系统性风险的问题，就是我刚刚跟各位聊的，万一理财机器人造成大涨大跌怎么办呢？台湾的股票市场有一个解决这种大涨大跌的方法，第一个你比较熟悉的就是涨跌幅限制，锁住，不要让你一次大跌的太凶。另外一个则是所谓的熔断机制，就是暂时停止交易。当你如果有短时间之内大量的暴涨暴跌的现象的话，让你停止交易个15分钟，重新再来。这时候城市也许会冷静下来，然后可以重新来过。最后跟各位就是分享一下一些统计，你可以从这两张统计可以看到，左边是告诉你台湾的投顾从业人员的变化，过去的十年其实是有大量的下降的趋势，所以投顾的从业人员已经在减少当中。另一个很大的改变是在右边这个加速的变化，专门做投顾业的公司在变少，兼营投顾事业的在变多。这代表的意义是更多的金融业者进入这个市场，会兼营投顾业的都是一些传统的金融业者。那所谓专营投顾的投顾公司就是小公司，所以你会发现整个台湾的投顾市场过去十年的变化就是人数在减少，然后大型金融机构在进入这个市场，小型的投顾公司在退出这个市场。这代表什么？投顾的这个市场慢慢的会在缩减当中，而且会专门去服务大客户，小客户会越来越少。所以理财机器人如果再不进来的话，我们的投顾市场其实是会越来越倾斜往大客户那边去。那理财机器人或许会是一个突破的空间，突破的机会，让你虽然人数变少，但是服务的人数可以变多。这是一个值得去观察的未来，但当然它有很多监管的风险问题等等的，那这个就是我们大家一起要去努力的。好，最后总结两件事情请各位注意。第一个就是我刚刚跟各位讲的，整个金融科技监理一直伴随着两大业者之间的博弈权衡，就是金融业跟科技业，这两者之间彼此怎么样合作，彼此怎么样竞争，会是金融科技业监理一直以来必须要面临的问题。第二个则是我刚刚已经跟各位点到的一个问题，在新的金融科技世界里头，政府在监理的角色当中可能会有一些改变，可能没有办法像过去那么样的赋权，那么样的值得信赖，民间的力量会慢慢的跑上来，这个会是另外一个金融科技监理可能会带来的改变。好，那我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有没有什么问题？谢谢老师的演讲。没有，我只是想问说，就是那些理财投资公司或是银行，他们怎么会有办法去承担那个 AI 人工智慧的这个风险？他们怎么去评估他们用这个 AI 会不会对他们造成很承担、很负担很大的责任？然后我们顾客要怎么去信任这个 AI 给我们提供的资讯是正确、是值得信赖的？因为它就是个黑盒子啊，我们不会知道，它只会给我结果。那如果他只一样给我结果，那我觉得我宁可会去相信妈祖做梦给我的结果，你知道吗？对啊，他叫我去选总统就选总统，搞不好真的会上。对啊，因为 AI 只会告诉我你也是一样是结果，可是也许他也会负担一个，银行也不一定会说这是我的责任，他可以摆脱掉。是。可是如果今天他发展起来，全世界有数以万计的几百万的人要投资，那银行，我觉得他很难辞其咎了，他要怎么承担这法律问题？是，好，先讲银行怎么开发这种东西，他当然不太有能力自己开发，所以通常是委托外面的科技公司去做这些程式的设计，这大概是不可避免的。好，那至于这可能会带来的责任，所以确实没有说 你又看到了一个金融跟科技合作的情况，那到时候出事的时候谁要负责？算谁的？我是找外面的人开发的，这个时候责任又要怎么样认定？当然银行业者通常难辞其咎，因为毕竟这就是你提供的服务，那当然他可能可以回头去找那些科技业者负责，但那是后话的事情。好，这个责任大不大？可大可小，因为照我刚刚跟各位分析的，
其实说实话，他还蛮多空间可以说自己不负责任，因为设计，我设计没有问题的话，我也许就不负责任。所以说实话，这个责任存在，但这个存在的几率是高是低，现在很难评估。在台湾这类的案例倒是比较少，台湾比较多的是违法直接没有牌照经营投顾的这种案例比较多。但是真的投顾老是乱给建议，所以被告，然后因此判赔，甚至被判刑事责任的案例相对就没那么多。所以这跟台湾的就是责任追究的机制有关。所以其实说实话，我觉得台湾的银行其实还蛮赶的。现在看到台湾的很多的银行都想要跳进来做这种业务的原因，第一个是这个，第二个当然还有一个背景，就是我们现在还没有到那么人工智慧啦，然后提供的建议也没有风险那么大了。就像我刚刚说的，目前的理财机构提供的建议，投资 ETF 或者这种比较浮动比较没有那么大的东西，所以说实话风险也没那么高，把人家赔死了的机会也没那么高。再加上何况我只是建议性质，对不对？所以我还有好多的理由可以去找。所以现阶段来看，我自己觉得至少以台湾的环境来说，还没有到风险那么大。这或许也是因为，这或许为什么业者很愿意跳进来。那你说，那这个事情就是铜板的两面喽。就是业者如果觉得风险不大，那就表示投资人的风险超大喽。那投资人为什么敢跳进来？好，有几个原因。第一个原因，金额不大。如果我放进去的金额不大的话，也许试试看玩玩看还好。第二个则是 ，again， 你推荐给我的这些投资建议看起来也都四平八稳的，我其实是有一定的评估的机会啦。我不是完全真的就是听你的，我可以评估一下，我觉得差不多差不多，我就接受。所以当你给我的建议没有那么高风险的时候，我也许也觉得 OK， 就只是帮我做个决定了，有点像是我有选择障碍，你帮我克服一下而已，但不见得有那么大的风险。所以我觉得他扮演的角色是在这里，就是让很多本来因为觉得这事情很复杂很麻烦不愿意投资的人，可能可以克服一些这种心理障碍，愿意进到投资这个市场里头。在 这点来说还是有一点市场的。我不知道你们刚刚听完说最低30,000元门槛就可以下载那个理财机器人，你们自己会不会开始有点好奇，想说30,000元还好吧，可以玩玩看。这就是他想要扮演的作用，对不对？所以有他一定的市场，但是你说他可不可以取代原来传统的投资顾问理财市场，或者是像你刚刚说的妈祖扮演的角色，大概总有各自的区隔的市场。所以我们至少目前看到的就是专业的理财顾问还是会去服务大客户，大客户还是会找专业的理财顾问做比较激进的投资。那一般我们这些普罗大众用比较频繁的投资技术，投资比较频繁的工具，做差不多差不多的投资回报。现在是目前看到的这个市场分工，大概是这样子。我想请问一下，就是老师刚刚提到可辨识的 AI， 那它是利用另外一个就是进入另外一个人工智慧进入去辨识，可是他要怎么知道他自己辨识是正确还是错，或者是基于自己主观或者是错误的预测，然后导致出来表面上看起来是可解释，但是背后还是一个不可解释或是基于错误的。是，对。没错，这个技术所谓可解释的 AI， 其实它还在发展当中。所以说实在话，它怎么运作，这个当然都有很大的疑问。它的解释方式恐怕不会是像你想的说，像人为的那种解释，因为它要解释的是程式的反应，对不对？其实某程度就是 AI 是一种程式，然后它有一个黑盒子，你不知道那黑盒子里面的程式是怎么反应的，所以它要解释的某程度是那个程式。所以它生出来的解释语言恐怕一开始是不好读的，对，恐怕也是某种程式在说明这个程式是跑了什么东西，恐怕还要再经过一个转换，才能够把它换成一个人类的语言，然后让我们稍微理解它在干嘛。对，所以它的解释不是在 justify， 不是在正当化这个决定，它只是告诉我们怎么跑出来这个决定的。 maybe 是在讲说它考虑了他吸收的资料10%来自哪里，10%来自哪里，10%来自哪里，所以他有这样的结论，给出来的建议也就是这样。这是一个相对客观的解释，不带那么多的主观臆测。当然或许跟程式的设计有关，可能还是难免会有些主观，但是他给你的解释或许会是像这个样子。对，可能是用这样的一个方式去克服它，但我也不太确定现在到底大家已经发展到多深的程度，可以解释的多完整。对，大概是这样子。那我今天就先讲到这个地方，谢谢大家。